睡了吗？起来喝点姜丝可乐。青春，快把药吃了。我再也不想攀岩了。我们以后再也不去了。你还欺负我？都是我的错。等你病好了，你想怎么欺负我都行。那你答应我的，流星雨。好。只要等你病好了，我们就去。乖，把药吃了。好了，睡觉吧。醒了。你饿了吧？我去弄点早饭。你昨天晚上是不是答应陪我去看流星雨了？天气预报说了，今天夜间有雾，能见度不高，而且你身体才刚恢复，要不下次吧？我一定带你去。陪我去碰碰运气吗？说不定我们运气很好呢，下一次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。走，把衣服穿厚一点，我去准备一下。